啦！大家好，这里是老蘑菇啊！不知道大家还记不记得老蘑菇在很久之前给大家介绍过一期有关于高教鸟的这样一个 mod， 它就是把高教鸟的贴图给换了一下，然后给它弄成了这种，因为我们都知道高教鸟嘛，长腿当然要配黑丝，然后就给那个高教鸟弄成了一个黑丝的那么一个外观。然后我今天就特别的无聊啊，然后我就想我要不要试一下这个巨鹿，就是四级 BOSS 它会打多少只这个蝴蝶翅膀能够出一个黄油呢？然后我还在这个创意工厂里搜了一下，我看有没有什么可以增强巨鹿的这样一个 mod， 结果我就找到了这么一个沙雕 mod。这个 mod 的作者他表示非常喜欢高脚鸟，于是就把巨鹿弄成了这个样子啊。我们来看一下正脸儿。他把巨鹿给弄成了这个鬼样子，就变成了巨鹿跟高教鸟私生子的。我可以看到它的攻击方式、它的技能以及它的伤害以及它血量都没有任何的变化，只是贴图进行了一个改变，把它给改成了一个巨型的高脚鸟。当然，不仅腿长，胳膊也够长的。然后咱们这边的话，有出生点，大家都知道会有很多的花花嘛，会有很多花花不停的刷这个蝴蝶。然后我就在这挂了会儿机，大概挂了有个20分钟左右吧，挂了20分钟左右。哇，我们可以看到这个一地的蝴蝶翅膀以及这个黄油啊。然后我们这边看一下这个蝴蝶翅膀，它是打了多少个蝴蝶才爆出来这2个黄油？当然，我们现在是开启了上帝模式啊，所以就完全不用担心会被打。然后这边还有一个水友小伙伴加到了这个档里来啊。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巨鹿，它到底变成了高教鸟的黑色外观之后，到底是一个欧洲巨鹿还是一个非洲巨鹿？当然，我们不要把花花给剪掉，把花花剪掉，它就不刷蝴蝶了。当然这边还有2个小肉块，这2个小肉块的话是刚刚落地的小鸟鸟，就被巨鹿给拍死了。我们这边可以看到，45个蝴蝶翅膀出2个黄油，那黄油的爆率本身的话是1%，那还蛮高的。那只巨鹿，那这个巨鹿虽然看起来脸变黑了，但实际上是变欧嘞，可以，很不错。然后这巨鹿真的太搞笑了，我本来是想找一下有没有什么巨鹿增强类型的那种 mod， 结果我一眼就被它这个封面给震撼到了，非常的吸引我的眼球，然后我就把订阅了看了一下，结果发现它其实就是改了一个外观啊，其他的并没有什么变化。它跟这个炫彩之门好像还有几分的疤。来这边，让这个巨鹿来这边，我们跟这个门对比一下。这个炫彩之门上面这个眼睛好像也是跟高教鸟的眼睛有一点像啊。我们截张图。是有几分像。然后这个 mod 的话也是一个本地端的 mod， 也就是跟咱们之前介绍过的波姆伍德那个皮肤特效增强那 mod 一样。就你订阅的话，只有你自己能够看到，它不会改服务端的数据。如果你想跟你的小伙伴都看到这个高脚鸟跟巨鹿的奇葩集合体的话，那就需要你们2个都订阅啊，需要你们这个存档里的所有人都订阅，才能够看到这个神奇的高脚鸟版的巨鹿。然后这个 mod 的名字和它的地址我会放到视频简介里面。然后大家到创意工厂里搜索上订阅就可以了。这个 mod 的话，我好像找了下，目前是只有联机版当中才有，很逗，可以配合咱们之前介绍过的那个真正的高脚鸟那个 mod 来使用，可以让你的饥荒世界变得更加的丰富、绚丽又多彩。好，那就是这样子啦。这里是老蘑菇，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别忘了点关注。咱们下期视频再见，大家拜拜。你以为这期视频已经结束了？没有，我是刚刚突然想到漏了一个东西啊，就是这个高教鸟版巨鹿，它在死亡的时候那个动作非常的搞笑，所以这边一定要给大家再看一下。我们这边的话，代码来招出一只巨鹿，然后还有一个虽然是天机不可泄露的一个非常重要的秘密，但老蘑菇这边一定要告诉大家，就是这个蝙蝠棒它其实是有一个特殊的妙用的，就是你用它在打巨鹿的时候是可以一击秒杀的哟，这是官方的
隐藏特效。然后这边老蘑菇偷偷告诉大家了，大家自己知道就行，不要再告诉别人哦，自己偷偷用就行了。然后我们把这个巨鹿给秒杀掉，来看一下它的死亡动作。然后这高原鸟，这个高效鸟版巨鹿，它在死之前还翻了个白眼儿，然后我们就可以获得它的这个战利品了。不知道小伙伴们学到了吗？对不对啊？高原鸟这个天赋球棒可以秒杀巨鹿啊，大家一定要知道这个小技巧。好，那就是这样子，再次拜拜。